现在我们在 Beacon Hill， 在沿着美国非洲黑人的历史足迹进行一次历史性的探索。这边的房屋结构呢，和中国的大不一样，大部分是这样的三层的楼房，四层的楼房。我们现在沿着这个路下坡吧。我们要回到 Beacon Hill 的主赛道上去看一看他们自己黑人所走过的轨迹。 OK， 马上就要到达比较繁忙的一个街区了。 OK, keep going.